当年人家孔圣人，我人勺音三日不吃肉滋味，我听你这骚音，我三天不想吃肉，我恶心的。你这不懂风韵的东西。在夜半三更出大雁，像一朵好色神仙。春云吐露暗色云，全天有人来绕青仙。他鬼鬼祟祟满着面，圆圆笑脸过阴间。这何日好心发财，不如就闭门不见。一身花绫缨带，撇来茶是门痕。千秋九州四海，谁敢与我来交谈？是啊是如来，路人之上出来，在日色地方快，偏来这不山山这不来。万岁登天心与我猜猜，嬉皮笑脸还是心怀未来。精神飘摇，眼干长痛也刚好，随手敲敲和闷闷温柔，笑笑随便你笑笑，虎不平牙被拆穿四道，听他你关机了我，我全速提高，只过真鬼道一声